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丁丁老板的干单厨房。我们今天要来做之前想要做的欧姆蛋，这次的主角是菇菇。我们使用蛮多的猴头菇跟杏鲍菇来做基底。然后我们先来介绍今天要准备的东西吧。今天要准备的东西很简单，有牛奶还有鸡蛋，这是要来做欧姆蛋的最主要的东西。再来配料的部分，这次做全素，所以有菇菇，这次选用的是猴头菇跟杏鲍菇，还有彩椒，拿来做配色使用。其实是为了要增加一些风味，还有咸度。然后地瓜是昨天刚蒸好的，今天要拿来做配菜的角色。盐使用的是5点的盐，对于一些甲亢人友，他们吃5点的盐会比较好。再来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准备来切菜备料喽。基本上我们刚备的料，因为要放入到欧姆蛋里面，所以料我们都需要把它切成小丁状。彩椒把它切成长条之后，再切成丁状。红萝卜也是把它切成丁状，这样会比较好让蛋给包覆住。不然你切太大或者是太多，蛋不好包住，所以很容易会失败，会溢出来。这点还蛮重要的哦。然后杏鲍菇的话，我们是一起煎一煎，拿来做欧姆蛋旁边的配菜角色。这样，这次我们的配菜准备的就差不多了。然后你的红喜菇看要吃多少就放多少，一样不要太多，不然会把整个欧姆蛋撑开来，会爆出来，不好合起来。地瓜是昨天蒸好的，今天就把它拿来煎一煎，也是当成配菜的角色。这样子淀粉也可以增加一点。好了，配料准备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就来准备比较重要的角色，那就是我们的蛋液。我们准备了2颗鸡蛋，2颗鸡蛋大概可以做1人份的欧姆蛋，然后再加入一点点盐来做调味。如果你不喜欢吃太咸，就加少一点，我是加1匙左右。然后牛奶大概15cc 左右，你可以自己适量，主要是为了增加它的滑嫩度。把它搅拌均匀之后，就可以放到旁边，这样子我们所有的备料就完成喽。好，再来就是要来炒我们的配料了。我们小火下奶油，然后把奶油融化，至整个锅面都布满奶油。接下来就是把刚刚准备的料都放下去喽。我习惯把配料跟要放到欧姆蛋里面的料分开炒，把它区隔出来。
因为菇菇还蛮容易熟的，所以把它炒而上色就差不多了。然后下一点盐巴调味，让它再拌炒一下，差不多就可以把它放到盘上面了。一样把它分开放，等一下要包的时候放料会比较容易。然后再利用余温，把刚刚切的地瓜把它给加热一下。加热完之后，一样就把它放到旁边就好了。等一下摆盘就可以用了，热热的比较好吃。再来就是蛋液部分。一开始很简单，我们把刚刚的蛋液倒进去，然后开中火，让整个蛋液的变化从现在的黄色慢慢有一些翻白的时候，边边你看到有点白白的时候，就也凝固的差不多的时候，就要注意了，把它一样开中小火，然后把其余中间的蛋液给它转个圈，让它分布到旁边。你会看到滑嫩的感觉，那代表你的锅子是还不错的不粘锅。记得欧姆蛋要用不粘锅会比较好。那你看到这时候有起泡的感觉，然后中间白白的有开始隆起的感觉，表示已经差不多好了。我们就把它关小火，准备下料。料的部分我会把它放到中间，因为等一下我们会从上面开始包，然后再往下面开始搬上去。加一点 cheese， 让整体的口感更丰富一点。然后就是重要的，把欧姆蛋跟料一起把它结合在一起了。我们从上面开始翻，我们把蛋慢慢的往上面的边缘推，然后把它翻过来，这是第一步。左手往前推，右手往上这样压下来，然后把料集中在锅子的边缘。这时候都是开小火哦。接下来就是要把下面的蛋皮往上，一样，锅子拿45度，然后蛋皮就会自动的跟着你的右手往上翻覆过去，把整体盖住了。主要是蛋皮是够固定的，所以才不会刷刷的感觉。这时候欧姆蛋就完成喽。再来，你拿锅子的时候用反手拿，这样子才会比较好到盘中。记住，锅子的边缘跟你的盘缘基本上要朝45到90度这样子，基本上它是一个卡榫的概念，这样往上往下这样翻过去就好了。对齐边缘就可以很顺利的翻过去。再来，我们就是要把配料把它加到盘里面摆盘，这样一盘欧姆蛋就差不多完成了。然后再放上昨天朋友亲手做的司康，这样一盘欧姆蛋很丰富的。
当成早餐的，别急别急，还有手冲咖啡还没泡呢，我们来泡手冲咖啡吧。接下来我就不解说了，因为手冲咖啡大家泡的方式不一样，大家欣赏欣赏就好。咖啡是早餐的精神来源之一啊！之后有机会我再拍一部有关手冲咖啡的影片，让大家一起分享吧。虽然每个人的方式跟描述都不一样，大家也可以一起讨论或给一点建议哦。上传去那个咖啡社团。意思不要。这次全素的欧姆蛋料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谢谢大家来看我的影片。如果你们有其他的建议，或者是想要的餐点，都可以留言让我知道哦。我们下次见喽，大家拜拜。记得帮我按赞、分享跟追踪哦，开启小铃铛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